在 NBA 中，很多球员在生涯初期表现一般，所以工资也比较低。但是为了得到优异的合同，他们会努力打出优异的数据来赢得一份大合同。但是一旦拿着大合同就丧失斗志，数据暴跌，整体数据下滑的球员也是非常多的。你能想起谁呢？三，钱德勒·帕森斯。钱德勒·帕森斯在2011年次轮第38顺位被火箭选中，是火箭培养自己培养的一位优质球员。他在火箭期间是典型的底薪高囊，在13-14赛季他场均能砍下 16.6 分 5.5 篮板 4.0 助攻，但是他的薪水却不到100万美元。后来他加盟了独行侠队，虽然表现依旧可观，但是已经开始饱受伤病的影响，两年也就打了一场季后赛。2016年夏天，灰熊用4年9400万的大合同签下了钱德勒·帕森斯，希望他能打出之前的赛季，但是没想到他的表现开始持续下滑，而且因为伤病过去两个赛季总共打了70场比赛，在17-18赛季他也彻底沦为替补，场均只能拿到 7.9 分 2.5 篮板 1.9 助攻，却每年能拿到2000多万的薪水，堪称高薪低能的代表。不知道下赛季他能否复出打出自己的身价。二，莱恩·安德森。莱恩·安德森在鹈鹕时期多为替补出场，但是还是发挥着重要的角色。15-16赛季他场均砍下17+6的数据，再加上他空间四号位的定型，在联盟显得非常的吃香，这让他在火箭得到了4年8000万的合同。在火箭队首个赛季，他的数据还算是中规中矩，但是在季后赛还是打不出身价。后来在17-18赛季，安德森的合同直接沦为了毒药合同，他的进攻端投不进，防守端又被打爆，导致直接跌出了德安东尼的轮转阵容，季后赛更是被弃用。现在莫雷将安德森交易到了太阳，希望在太阳他能发挥出自己真正的实力。一， J.R. 史密斯。 J.R. 在生涯前半段打出过优异的数据，甚至在12-13赛季场均砍下 18.1 分 5.3 篮板 2.7 助攻的数据，还获得过最佳第六人，但是一直没有得到过签外合同。在15-16赛季， J.R. 在骑士屡次在关键时刻拥有上佳的表现，总决赛的防守也是相当卖力，骑士队也首次拿到了总冠军。那年夏天 J.R. 成功拿到了大合同，但是却从此迷失了自己。17-18赛季他场均只有 8.3 分，与之前的表现相差甚远，总决赛第一错失绝杀也是颇受恶评。以上就是小编盘点的一些高薪低能的球员了，你们想到还有哪些呢？